开放式厨房想要通天然气，必须得装个门儿。电钻响，黄金万两。大家好，我是安志国小米。这个客户家做的是开放式厨房。现在好多业主装修房子的时候不了解情况，但装修完了以后，厨房做成了开放式，等到装好了要通天然气的时候，燃气公司会告诉你，你没有门是不会给你通气的。这是一个 PVC 的折叠门，只要市场有需求，我发现什么样的产品都能造出来。这个客户家还是要做一个7字形的，这边是一个假梁，里边呢是做的集成吊顶，安装还有点难度。排列一下尺寸，然后确定一下安装位置。客户家是集成吊顶，安装上轨道的方法呢是计划用吊杆来做。这是折叠门折叠起来的宽度，大概10公分左右，就按这个10公分来取中。折叠起来的时候不要磨着柜子，所以我们尺寸大一点，定位6公分。先用水平仪放一条直线，放线的话可以参照集成吊顶的缝隙，然后放一条平行线。这个顶的宽度呢2米多，我们计划打4个吊杆。吊杆可以根据现场情况适当调整，也可以多打几个，多多益善。让我能想到简便又结实的办法，那也就是打吊杆了。目前还没有想到更好的办法，大家有好的方案可以推荐一下。这是上轨道长出来的部分，这个部分呢要切掉。刚才放线已经把4个要打螺丝的地方呢都标记好了，这样做确实有点笨，应该是先把轨道上的尺寸画出来，孔打好，然后上去直接画孔。集成板上开的是10毫米的孔，这样我们打6个出的吊杆带螺母都是可以穿得过去。6毫米的吊杆打孔呢是8毫米的直径，打孔的深度呢是4到5公分。打孔的深度呢，我们可以在钻头上面做标记，不要打太深。轨道上面呢，我们开6毫米的孔，刚好可以穿吊杆。用吊杆探测一下深度，就是集成板到水泥顶的深度。在这个基础上呢，再加10公分，就是胀管的深度，再加1公分，就是外露的石头。刚才我们提到用6个的丝杆打8毫米的孔，因为我们用的这个胀管呢，就是装晾衣架的那种胀管，它打8毫米的孔刚刚好。然后呢，我们在下面锁2个螺母，锁2个螺母的作用呢，就是这样拧丝杆就可以把这个胀管膨胀起来，就不用单独用套筒或者用扳手去拧了。昨天把小手锤也丢了，只能用扳手了。锁2个螺母的好处就是从下面这样拧丝杆。对于一些封闭的吊顶或者不好操作或者吊顶太深的，用这种方法最省事儿。这个门扇呢要和轨道是套在一起，然后才能安装，不然的话就没有空间了，套不进去了。把这个门扇呢全部都折叠起来，然后这个滑轮就成了一排了，这样套就好套一些。它这个门扇呢应该做1片，结果发回来是2片，是对开式的，没有必要。门扇它是吊装的，所以会很重，先把它推到一边，先固定另一边。固定的时候呢，我们先锁1个螺母进去，和吊顶拧平了。新的问题来了，吊顶的边线碍事了，要裁掉一部分，不然轨道和吊顶就有缝隙了。在这个地方呢，要开个3毫米深的豁口。固定上轨道，厂家设计的很简单，就是双面胶或者自贡螺丝固定。像这个集成吊顶，我们做了吊杆，这个缝隙也太窄了，我们要拧这个螺母，费了好大的劲，找了一个螺丝顶着这个螺母，然后用胶带把这个螺母缠好，沿着这个缝隙才能推得进去。把螺母带到丝杆上，然后再把小扳手塞进去，把它拧紧。吊丝的长度也要控制，和螺母拧平刚刚好，太长的话这个滑轮又卡住了，推拉不了。把折叠门推到另一边，然后再上这边的螺丝。4个螺丝现在都上好了，
这个门扇呢，没必要设计成2扇，应该设计成1扇。7字形到这一边呢是一个小吧台，上面是一个假梁，这个轨道呢装在假梁下边。还好这个假梁下面呢它是石膏板，里面预埋了木板，所以用木工螺丝直接就拧好了。折叠门扇的末端靠墙那一边呢，它将来是要用双面胶来粘的，一边固定死，另一边呢就是这个效果，推拉。其设计目的呢，就是两边的门扇拉到一起的时候可以对折，中间有个磁条可以吸到一起。可惜啊，这个假梁有点碍事，中间留出一个缝隙来，厂家还要做一个整改，给补发一条。大致装好以后呢，就是这样一个效果，可以把厨房封闭起来，然后就可以顺利的通天然气了。后边的就不用我多讲了，大家自行脑补吧。